揀呢個靚位咧嚟見你哋偶像係咪啊？好快就會出嚟同你哋見面噶啦。咁我想講嘅就係咧，今日見到咁開心、咁熱鬧嘅場面啦，真係好似咧我哋五月天人生無限公司電影一樣啦。嗱，電影入邊咧400萬名嘅五位啦，都擔當演員啦，每一位參與過嘅人咧都係主演，而每一個加班嘢咧都咁令人難捨難忘啊！嗱，我哋電影五月天人生無限公司講出嘅演唱會故事咧，就以四個橋段穿插啦，由昨日歡樂街頭展咧揭開故事嘅序幕嚇。咁佢哋五個人咧就係今次咧改對音樂嘅嚴肅態度啦，品特咧去出演咧就係五個擁有超能力嘅救世英雄，組成一隊咧青鷹戰隊第五分隊，每個人咧都有獨特嘅超能力，等我逐一介紹俾大家。嗱，吉他手怪獸咧就飾演紅色盔甲失手萬劫嘅 Mr. Monster， 吉他手石球咧佢就飾演咧堅硬如石嘅 Lonely Stone。射手 Mini Mix 點樣好運動咧？佢係咧，呢個踎低側前咧都可以避過啲攻擊嘅，所以係超級好運嘅。嗱，至於呢個低音吉他手馬生咧，佢就飾演咧係尖酸幽默，坐擁呢個重裝軍火嘅地獄貓 Hello Kitty。最後啦，我哋嘅主唱阿信，佢就飾演咧有住魔法超能力、天才偉傑嘅 Harry Potter。故事咧就係講述佢哋五人咧經歷大戰之後咧，就翻到去呢一個今日老蛇唱片行，過住啲咧就係話當年嘅平凡生活。直到有一日咧，長官就現身喺佢哋面前啦，再次招集佢哋啊。咁但係超人唔再拯救地球嘅時候，長官又點樣去說服呢一班咧擁有特異功能嘅第五分隊？點樣去重新裝備佢哋、訓練佢哋去迎戰咧？同埋點樣咧就係運用有限人生同無限友情？去找回生命的大無限呢，知不知道怎樣可以找到答案啊？當然就是5月24號呢，當我們這部電影呢就是正式上映的時候，大家去戲院就可以找到答案啦。我知道大家現在什麼都不理的了，最想是見到你偶像月天，是不是？和我一起用你們的歡呼聲、尖叫聲、掌聲一起 Ready me 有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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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剧情跟故事，那这次的故事呢，是五月天呢变成了5个平凡的超级英雄，然后五个人呢，其实本来可以说是乌合之众，不过经过了这个黄国老师的带领，跟这个梁家辉老师的这个可以说是最后救援之下，又一次的成功了拯救的世界。当然还要加上所有这个420万位在122场的这个演唱会里面贡献过自己的影像与声音的所有的朋友们。对，所以就是跟歌迷一起创造的这个演唱会的电影，我们5月24号在香港，我们观众就可以看得见。
见喽。是的。对，那其实呢，我刚刚已经跟他们介绍过你们每一位的一点点简单的介绍，还有那个名字。你们现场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你们每一位的一些特点吗？或者一些特别的秘密武器之类的？好，来说说看。好，说说看。谁先来？谁？我先开始。你好，这两个重口戏。好。我在里面叫做 Lonely Stone， 对，然后我的那个能力就是我的身体会变得很坚固，然后很硬，可以有一些力量，但是要靠怪兽的一些工具才能让我把一些力量发挥出来。哦，是，所以要合作的。对，要合作的。好，对。我在里面演的就是Mr. Monster， 所以就是我的名字这样子。对。然后看得出来，这个是穿着很多盔甲的一个身手矫健的战士。哦，对，但是这个盔甲呢是由冠佑来帮我设计的。哦，是的，也是合作的一种。是的，是的，有连贯性的。对对对对。那冠佑，你因为我帮他设计完这个时候，其实我在里面扮演的，我的名字叫 Mini Me。对。然后在里面我扮演的是一个对机械各种机械都非常的了若指掌。然后我都帮他们设计所有的武器，然后连怪兽的那个会飞那个翅膀都是，所以我是个机械天才。哦，对，就是 engineer 之类的。对。然后我在剧中呢叫 Hello Kitty， 因为我戴着一个这个猫的面具，其实算盔甲。那我其实戴的角色比较像是一个这个火药的专家，因为常常会用火药，就是不管是枪啊或者是炮啊。然后通常也是需要冠佑的协助，因为冠佑算是我的军火来源这样子。对对。然后大部分的时间脾气比较暴躁一些，对。就是暴躁的 Kitty。是是是是是。然后轮到这个我们最 Honey Potter 嘛，对吧 ？Yeah， Honey Potter。是怎么样的一个 Honey Potter 呢？在剧中呢，我是有魔法能力的。那我的魔法能力呢，可以让汤匙变怪。哇，太神奇了，太厉害了。其实这个在安排的时候，就是有稍微就是大家会给你看一下，说你觉得这样好吗？对，所以后来大家就想说，你也很难得可以当超级英雄，所以就觉得说穿盔甲很帅啊，或者是可以变很坚硬这样子，力大无穷这样子很帅啊。结果弄一弄到片场才发现，阿信什么都没有，对，他既没有盔甲也没有什么，就是后来发现说，以拍戏来说，轻松才是最重要的。对所以这一点是不是算是拍整个电影最难忘的地方，就是太热了，肯定一直拍都会流很多汗之类的。对，而且我在想我跟怪兽应该更困难的是因为我们里面还有很多动作的部分，然后像怪兽他是要穿着那个盔甲，然后跟那些外星人在对战，是，那有很多翻滚啊，然后打斗啊，其实他都有去特别训练那些武术的动作，就是是蛮辛苦的，所以是体力的体力的考验，对，是我，对。那其实你们这一次其实怎么说，你们做这个音乐方面一定是最专业很有训练的，那当演员的时候你觉得感觉会很不一样吗？除了就是真的要去打啊，或者是很多体力的训练以外呢，你觉得会感觉很不一样吗？阿信，你觉得？哦，觉得会感觉很不一样。其实感觉你是最轻松的，你会觉得，原来当这个演员也不错哈，对不对？马上来说句公道话。对啊，我说句公道话，就是我们五个人当中，其实演最好的真的不会是石头跟怪兽，因为他们两个之前就有演过电影的经验，然后加上这一次就是他们还有许多的武打动作，在武打的中间，同时要把自己的内心。还有他的表情都融入到这个剧情里头，不管是剧情当中所代表的一些冲突和挣扎，还有他们内心里头所翻涌的那些情绪，他全部都不需要在武打的时候表现在自己脸部的表情上。我觉得这对他来讲是最困难的。哦，对，谢谢大家。基本上，我跟冠佑两个，我们两个就是我们私底下相处的样子。因为我们两个其实算是这个演技比较平庸一点的，所以我们给自己找了一个比较轻松的角色，就是我们两个可能会互相
斗嘴啊，然后有一些就是聊天的样子都比较像做我们平常的样子，对，所以我们只能说我们适当的、恰当的，就是演出重现了我们在五月天里的角色。那至于阿信呢，我只能说他真的是五个人里面演技比较偏弱的那一位，因为我们到后来偏合理的那一位了。我们到后来才发现他其实都没有什么台词这样子。因为我们有时候还要挤呀，还要有一些就是武打的时候要有一些对白这样，大家信几乎都没有这样子，就摆 pose 吗？就是很帅的样子，就可以。对，然后但是马上你不要忘了哦，是，这也是一部演唱会电影哦。啊，我可是从头唱到尾哦。哎呀，也对啊。不管是这个3D版的，或是 4DX 版的，我原先都使出就是浑身解数啊。对。除了这个听觉的享受，我们这次到好莱坞去做这个声音的那个后置之外呢，尤其是 4DX 的版本。哇。因为那个所有的座椅都还会震动啊，会有感觉，然后还会有泡泡喷出来。对，所以你会感觉到那个惯用的大鼓啊，好像在帮你那个捶背一样，捶背。所以这是也是一部对健康很有帮助的电影。对，一边开一边有健康的帮助，对。是，看完出去呢，整个人可以说是神清气爽，延年益寿啊，做了一个疗程。所以每一位在电影里面呢，都发挥了你们最重要的功能。没错，对。但是我想，我好奇，如果呢，因为你们每一位呢都有，因为你们每一位都有超能力嘛，如果你们真的能给另外一位成员有一个超能力，你会给他什么呢？不能重复。好，要给对方，对方，对，你可以赐予他一个超能力，你会给他什么？每个人都给右边的人一个超能力吧。哦，好。是很难想。真的很难想。你觉得呢？那我先来吧。你先，对，我想要给玛莎一个这个心电感应的能力。哦，对，你们哪一个？因为其实玛莎平常呢，我觉得她有很多的想法，很精彩。那有时候都说的，我真的很怕她的那个嘴巴太累了。太累了。所以你想说，我可以心电感应就可以直接把我的想法传达给直接灌注。哦，很自信啊，心。直接输入别人的脑袋了。是的。你关心到他，他可能有时候讲话太累了。哦，对太好了。OK。对。这个超能力不错，蛮有创意的。你呢？好，那要给冠佑一个超能力的时候，我其实还蛮想给他一个异次元的口袋。对，有点类似小叮当的口袋，哆啦 A 梦的口袋。哆啦 A 梦的口袋。因为冠佑大家都知道，就是演唱会的时候，他是把他的现金放在我们大鼓里面。对。可是如果他有这个口袋的话，他就不用一直那么紧张了。对。对，就不用藏在大鼓里了。而且要藏多少有多少。其实你放我们几个人布头，效果也是不错的。对，我可以当你的异次元。所以每一个人都有一个就好了，对不对？然后他负责把钱放进去。是最好。怪兽呢？我觉得如果要给怪兽的话，我就是让他可以随时随地，可以变出一个另外一个怪兽，变天，对吧？就是变出另外一个怪兽，怪兽二点零，复制，复制自己，对对对，分身这样，对，还有复制人身，对。然后因为这样，我等一下就可以给石头两个超能力，是这样吗？不是啦，想一下复制人可以干嘛？复制人可以做很多事，不要乱想。他给你嘞，他给我。对，为什么？对，因为有复制人，你想想看，你有另外一个自己，所以一份同位位同时间内，你就可以去做两件事情。哇！因为他很忙嘛，对不对？对啊，所以分身不下。对他现在他站在这边的时候，他另外一个分身待会就可以到在后面接受专访。对。或是帮你们其他四位去处理其他的事情。哦，是的，塞雷，这个不错，这个不错，不错，塞雷塞。那你呢？你要给他什么？我如果要给石头一个超能力的话，我给他透视眼。透视眼，透视谁啊？透视眼，石头先说，这个不错吧？喜欢。我不太敢，我不太敢使用。因为石头呢是我们里面视力最好，他是有2.0的视力，所以他站在这里就可以看得很清楚大家的长相这样子。对，但我有透视眼就看不到大家，就是他会看到那个被人家挡住的后面那一个，很厉害的，对，因为是这样，是
被打输了，奇怪。对，那这个也不错，可以帮我们看到商场以外的东西，或者再远一点的东西。那阿信还没有哎，你要我要给阿信一个能力，对，你要给他一个能力，对，永远不会累的能力。哇！这样他就可以一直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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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直唱下去。对，那对，我没想到哎，那时候我们超累，他一直唱，你们一直打，一直弹。没有，是不需要，因为他可以自弹自唱。而且现在怪兽有两个，对对对对，怪兽陪他就好，可以轮流。你们两个可以，你们三个，其余三个就可以去休息了。没有，那这样我们下一部电影就有着落了。对，我觉得就是下一部电影就有这个概念，我就期待了。最后呢，想问一下，也跟我们香港的歌迷朋友说一下，你们刚刚完成了演唱会，然后我们5月24号就可以看到你们电影了。接下来还有什么计划可以跟我们的舞迷分享一下呢？我们可以期待什么呢？接下来没有计划。没，下一个计划就是没有计划，对不对？要等你们用内心去等你们看一下。怎么样去再安排，对不对？就是好好的跟大家分享这一次的电影。对对，是。然后5月4月还是会继续吗？这个是留在你们。我们的公司跟我们说，5月天，如果你们这一次呢在香港呢票房不好，就表示大家根本就不想看你们。对，明年5月就不用来了。对，不用来。会舍不得大家，对啊，还是票房不好还是会来，还是会来，但就是来吃公仔面，吃完不去了，你舍不得公仔面吗？但是还是要支持我们这部电影啦，是的，我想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对，我们今天很谢谢5月天来到我们这边，跟我们舞迷见面，对不对？那现在呢，我们呢继续呢有一个特别的仪式，就是打卡的仪式，所以呢，对打卡的仪式，那我们先请工作人员呢帮我们把这个巨大的打卡钟，打卡钟，打卡钟，还有打卡这个超级大的打卡机带到嚟台前咧，就请我哋5月天。好，那我们等一下，请我们现场所有的舞迷一起数3、2、1，我们一起把这个插进去了 ，OK？大家预备好啦，一齐从3、2、1，我哋咧一齐请雨天为我哋进行呢个打卡仪式，好唔好啊？预备，3、2、1。真的可以喝，我刚刚看到他们在后面看起来像是安全的，
洗颜料的水。好，那我们要干杯在一起。我们先让美女朋友拍个照。集合，集合。好，我们集合一下，来一个大合照，好不好？不愧是出道二十年。好，我们一起看中间。然后我们左边的美女朋友。然后还有我们右边的美女朋友。準備好了嗎？你應該有都在手，我們現場那麼多位的朋友一起跟我們倒數三聲好嗎？一起呢跟我們現場那麼多位的觀眾一起 cheers， 預祝我們這部電影五月天人生無限公司有好的票房成績好嗎？大家預備好了嗎？預備三二一 谢谢。